我透过潜水的过程，不断地跟海洋产生了一种对话，靠着一种劳动的方式，才能够找到自己创作的形式。我会跟歌者讲，他们是 demigods， 他们最主要的任务就是把苏伯特的这份礼物传递给人间，给陌生人。周六周日，行为展演专辑就在公视艺术很有事。